In the classroom. You're singing too fast, Rachel. Slow down. Follow Kevin. In the classroom. You're singing too fast, Rachel. Slow down. Follow Kevin so his voice can stand out. Gary, this is a girl's song. Why not give the solo part to me? I'm the best singer. I agree. Kevin sings quite badly. Besides, Kevin is not popular in this school. If he does the solo part, people won't come to our show. In that case, maybe I'd better drop out. Gary, they're right. I'm a loser. I can't sing well. Guys, stop being so mean. Kevin is doing quite well. You're taking away his dream just because you don't like him. That's not nice at all. We're just telling the truth. Hey, put yourself in his shoes and you won't say that. 这个其实就是现在一个很明显的状况，你们有时候是为反对而反对。反正这个人讨厌，他说的话都是废话，然后做的事都是废事。这样其实这样看就会觉得他很可怜啦。可是如果真的是你是那个人，你就会觉得有点过分，对不对？你就会很难过。好啦，那我们就直接看课本的78页。78页的地方呢，第一个这个我就不再特别提醒你们了，写个不等于 in class， 不等于 in the class， 因为这三个的意思其实都是不一样的。怎么都是 in the classroom？ 惨了，这是眼馋的一种征兆。好了吗？这三个都不一样。啊，既然这样，我再讲一次好了。第一个 in the classroom， 中文字写哦，在教室。第二个 in class， 在班上。对不起，上课中，上课中，上课中很重要，我讲3遍了。第三个呢 in the class 是在班上，三个都不一样哦。所以 don't talk in class，don't eat in class， 可是是 don't run in the classroom， 不一样。好，所以 Gary 呢在跟他说话，他就说：“哎 ，you are singing too fast。”好，第一个把这个 fast 呢，我要先请你们判断，请问它是形容词还是副词？怎么知道是形容词？那就糟糕了。记住哦，来把这个 ing 跟这个 be 动词一起圈。昨天的讲义我有特别提醒你，如果是 be 动词加 ing 的，其实它还是归类在一个动作，所以它是动词。那这里是 V， 当然我后面就是 V， 所以这是 ADV。所以刚刚你们写的单字里面副词是 fast， 形容词还是 fast。OK 哦，所以这个字你要备注，其实它是 quickly。你唱的速度好像有点太快咯。为什么知道是速度？因为你的 singing 啊，它是动作啊，我们就要用副词了。说Rachel， 你唱的速度有点太快了 ，slow down， 你要慢一点。Follow Kevin， 请你跟着 Kevin。So his voice can stand out， 来把这个 stand out 再圈起来。这样子的话呢，他声音才可以特别的明显，才可以特别的突出。结果他就马上呛他就说：“Gary，this is a girl， 一撇 s 圈起来。他绝对不是 girl s 一撇，因为这两个的意思不一样。如果他是一撇 s 的时候，表示这原本应该是一个女生独唱，就是主唱。”这是一个女生的歌，可是像歌喉战啊，他们里面那个是一群女生在唱歌，有没有？一群女生，那我们就是 s 一撇，所以这里应该来讲的话，比如说 Taylor Swift 的歌，那叫 a girl 一撇 s，a girl song， 它是一个女生的歌。Why not？ 好，我刚刚不是说这一课有2个东西要特别注意吗？我们先圈哦，来，第一个我拿荧光笔，看你们要不要用荧光笔画。第一个是 Why not 要画起来，第二个是 had better 画起来。这一页刚好就考了2个很重要的东西。第一个 why not， 第二个 have better。那为什么我会说这2个很重要？因为他们2个都有个共通的特色。好了吗？第一个的 why not 呢，写个等于 why don't you？ 你为什么不这么做？那因为这个 don't 呢叫助动词，助动接什么
对，原动，所以记得它的后面一定要记得加原形，所以我要请你们写2次。第一个 why not 呢是 why don't you， 就是 why do you not 的缩写。第二个 why not 后面记得接原形。所以你为什么不做这件事？什么事 ？Give the solo part to me。好，来把这个 give to、buy for、write to、cook for 这个画起来。当然你可以是 give me， 可是你的后面就马上接你要的那个名词 the solo part。好了吗？所以说为什么不把那个独唱的部分就交给我就好了？这个女生的自我感觉算蛮良好的，因为她讲了一句话 ：“I am the best singer”， 等于 I sing the best。对了，可是你的副词哦，因为这个 the 可以省，所以我自认我唱歌这个行为、这个动作是最棒的，所以就是我是最棒的歌手。好了，结果那个人也同意他 ，I agree。好，来把 agree 的后面写个 with 一个人，我同意你的说法哦。有人就是为反对而反对嘛。Kevin sings quite badly。好，来把这个 badly 拉来这儿呗，写个等于 Kevin。有没有人想试试看呢？请形容词变副词，副词变形容词。Kevin sings quite badly 就变成 Kevin。这个字你要到我啦，你踢到多脚，它就会变得很好笑。我不是在画画哦，变成 Kevin is a bad singer。我讲完了，也就是你必须形容词跟副词要颠倒的时候，它搭配了第一个，它动词一定不一样。刚刚是 Kevin sings。所以我们就接副词。第二个要把它变形容词的时候，然后就要变成 Kevin is， 因为 be 动词后面才可以接形容词。那因为我们要修饰是唱歌这个动作，所以要变成唱歌的人，所以就变成 Kevin is a bad singer。OK 吗？所以 Kevin 唱歌实在太可怕了，真的吗？你们班的 Kevin 唱歌还不错吧？我也不知道。好了，所以 besides。重点有人马上附和他哦，来把 besides 写个等于 in addition。除此之外 ，Kevin is not popular in this school。好，来把这个 in this school 3个字先画。可是你要受到谁的欢迎？来这样子写个 with 一个人，就是你可以说 Kevin is not popular with classmates，our classmates， 他不受同学的欢迎。Kevin is not popular with people， 他不受到人们的欢迎。那在哪里不受欢迎 ？In this school， 只有在学校而已。出校门之后就是万人迷了。在 If he does the solo part， 刚刚有写到没有？如果他要负责独唱这一部分 ，People won't come to our show。好了，人们就真的不会做这件事了。哪一件事情？一样，这叫助动词，所以请你接原形。那人们就不会来看我们的表演了。In that case， 那既然如果真的这样 ，maybe， 好来把这个 maybe 写个 perhaps， 也许我应该来做这件事。哪一件事情？因为我不想在台上丢脸啊，下面都没有观众，这样唱起来也一点感觉没有 energy， 你知道吗？所以也许 I'd better， 好，把这个一撇 d 跟这个 better 再圈一次哦，记得接原形。我干脆先退出好了，还没有比就先认输好了，这样子比较不会丢脸。好，再来隔壁咯，可以了吗？那我就今天先把这个上完。那单字的部分，如果时间够我们就写，来不及就算了，我们就往下。好，来 Gary，they are right。来把 right 这个字写个等于 correct。他们是对的呢，他们说的真对呀，因为他自己都这样承认了。他说了，我真的就是他们说的，我是一只垃圾。你们翻垃圾，垃圾不可数，不能一只。So I'm a loser， 我是一位卤蛇。I can't sing well。好，这里比较重要，写个的 I can't be， 重点要有个 be。好，第二个要那 well 要变成形容词，它的形容词变什么呀 ？Good。那你的 sing 要变成 singer。对了，很棒。我一定没有办法成为一个很棒的歌手，也就是我没有办法把歌唱得太好。结果他就说啦 ，Guys，stop being so mean。好，来把这个 being so mean 这个 being 写个把什么动作停下来，不要再做这种事哦。做什么事情不要再这么的 mean。
那这个 mean 呢，其实是一个非常负面的字，就是卑鄙无耻、下流、奸诈、狡猾、自私，什么不好的都是这样，所以不要再这么过分了啦。Kevin is doing quite well， 好，把 well 拉来这个字就可以了。第二个，把这个 quite 呢写给 really， 其他的他的这个动作呢，这个行为啊，做的已经算很棒了。You are taking away his dream， 来把这个 his dream 2个字拉来这儿，可以哦。You are taking his dream away， 就是把什么东西给剥夺了，给抢走了。Just because， 好，把 just 写个 only， 就只是很单纯一件事情，哪一件事情？好 ，because 的后面主词加动词，就是你们是为反对而反对，你们就很单纯，只是不喜欢他，所以他不管说的话就是废话，做的事就是废事，不应该。That's not nice at all， 好，把这个 not at all 写个一点也不。这样子哦，你们一点都不善良，一点都不好，一点都不乖，你们太坏了，一点也不哦。结果那个人又呛回去，哪有 ？We are telling the truth。好了，把这个 telling the truth， 我们只是把事实说出来而已。所以 truth 这个字呢，等一下我们会写，叫做事实。他就说，嘿，真的够了。Put yourself in his shoes。请问为什么要把你自己放到人家的鞋子里面？要闻他的香港脚吗？设身处地。对，就是如果你今天没有试试看穿他的鞋子，你不会知道穿鞋子的感觉。所以这里的意思延伸出来的就是，要试试做这件事。什么事？请你设身处地为他着想一下。如果你是 Kevin， 这么多人当着你的面去说他是鲁蛇，他唱得很烂，他怎样，You won't say that。如果真的是这样，角色互换，你们绝对不会做这件事。OK 咯？好，那我们就可以把单字上完，剩下几个而已，不多。对，好了，再来下面truth 的意思，这是第几个了？11。好，要这样写就好了。说实话的说，请你用 tell， 不能 say， 叫 tell the truth， 这是1。2，这个字是从这个字来的，叫 true， 是真实的啦。所以你们那个是非题嘛 ，true or false 嘛，它的相反就是 false。当然也可以是 fake。好，再来写个3，所以它的副词去1加 ly， 这个是因为它是 ue， 所以你要把去掉。叫 truly， 有一首歌叫 Truly Madly Badly 还是 Madly Badly Truly 忘记了，到时候我们再来听。它是 Savage Garden 野人花园合唱团唱的 Truly Badly Madly 忘了。好，下一个单词咯，第13。刚刚讲非常不好的单字叫做 mean， 刻薄的啦，尖酸的啦，自私的啦，奸诈狡猾，卑鄙无耻的，全部都是它。这是1。可是2，它当动词的时候。就是什么什么的意思。再来3，中国人的中庸之道，在中间的嘛，不是 middle， 它叫 me。所以你看这个字大部分是不好的，它也有那种也不是特别好，也不是特别坏的，就是中庸的。所以你是什么意思？叫 What do you mean？ 有没有？小贾斯汀不是有一首歌 What do you mean？ 对啊，就是它。好，剩下的我们下礼拜1我会把它上完的时候我们再来考。OK 咯。